哎，这不是我哥们，狗哥吗？狗哥，狗哥，狗哥，好久不见了，狗哥。兄弟，咋喝成这样啊？哎，换新车，就出去飙个两圈。别吧，喝酒别开车。咋地呀、啊？换个玛莎拉蒂就飘了是吧？啊？不是，喝酒真别开车。行，劝什么劝呢？记住哦，你不是我兄弟。站住！首先，这是我的车，我有权利不借你。另外，你喝酒了，为了你的安全考量，你他妈不知好歹。像你这样的朋友，我送你五个字：我该你了吗？